喂，人家拿你当兄弟，你却拿人家当未婚妻。哟，李兄，这都日晒三竿了，你怎么还没起床呢？哎呀，罗兄，你我兄弟感情如此之深，何不趁此机会大被同眠，岂不是快哉？你想得美，想要大被同眠，等我过门以后的吧。哎，昨天听你说你那位师妹不是也住在这儿吗？怎么没看到啊？你可不要乱联想啊，师妹她单独住在后面的套院里，可不是跟我住在一起。而且师妹性格内敛清冷，从来不喜欢跟外人接触。你师妹的武艺要是和我比起来怎么样？怎么说呢，你和我师妹是完全不同的两个类型。若是说领兵打仗、骑兵交锋，我师妹自然是不如你了，对于这些她也完全不能胜任。可若是想在一个长期的过程中，我师妹想刺杀你，怕是天下间没有人能拦得住。你说的未免也太夸张了吧，我怎么就不信天底下还有这样的人存在？要不你完全可以让你的师妹现在就来出手刺杀我师。哼，怎么样，没骗你吧，这就是我师妹阿珂，世间最强大的刺客。李秋，你老师和你师妹真的好神奇啊，你说要是我也拜你的老师为师的话，会不会武艺变得更加强大和厉害？从今以后你就好好的在家里相夫教子吧，至于上战场和所谓的责任和荣耀，全都交给我就可以了。这些事呢，叔宝已经跟我提过了，可是你的这件私事都已经求到了我尚书右仆射这里，你小子也不能只张张嘴就这么算了吧。哎呦，杜大人、房大人，小子对两位大人的仰慕之情就如那滔滔江河一般，房谋杜断的美名也注定了将名留青史。另外小子随后就将小子自酿的射天狼送去两位大人府上祭坛。哎呀，李秋啊，你这射天狼呢我们就收了，那你也没那么容易就走。来吧，这里有一份柴少大军的军情，你来帮我呀分析一下听听。目前呢，柴少的大军已经到了朔方城附近了，估计近期就要对着朔方城发起进攻。在几个月之前呢，夏州都督长史刘敏、司马刘兰成就已经按照李靖的计策，以轻骑蹂躏西庄稼，以致城中粮储空虚，军民饥饿。同时呢，又不断地将捉获的俘虏陆续放回，充当犯监，以离间其君臣。眼下呢，这朔方城内军心不稳，民心惶惶，柴朝的大军呢，一边围城而攻，消灭粮食都，而一边呢，围城打援，消灭来源的小股突厥部队。如今呢，这粮食都赖以为继的突厥又刚刚在渭水河畔遭遇大败，就连竭力都断了一臂，受伤而回，士气早已跌入低谷，定然也是无暇顾及着粮食都的。李秋啊，不知你对这朔方城的形势怎么看呢？杜大人，这李靖大帅定下的这个以攻心为主的计策定然是精妙无比，小子听后亦是十分的震撼敬佩。只是吧，这竭力受的伤可能我了解的能更清楚一些。竭力的伤啊，并不仅仅是情报上说的断了一臂，而是在这里。你的意思是竭力的真实情况要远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严重？若是竭力重伤，甚至是都到了不能理国的那种程度，他对草原各部的威胁和压迫自然会随之大大降低，各个部落对竭力的臣服之心也一样的会大为降低。要是时间够长，或许这突厥还能重新变成一盘散沙，可是眼下这个节点，他们刚刚经历了一场大败，我们就如此大军压境，那这剩下的十几万的草原铁骑可就全都成了哀兵啊。不好，柴少大军危矣，玄灵啊，速速与我前去见陛下。柴少大军目前的动静如何了？怕是现在已经打上了。速派800里加急，让柴少大军立即停止进攻，南撤待命，同时速调李靖的大军北上，视情况支援。几天后，原本李秋是答应下罗可欣和吴许每日都陪着他们逛街，可是啊，当天夜里李秋就被紧急的召进了宫，商议重要军情。之前他们所有人所担心的柴少大军的军情终于有了变化和最新的消息。就在那800里加急的军令还未到达前线之时，柴少的大军就已经同梁师都和突厥的大军交战在一起。可就如李秋之前说的那样，自从渭水河畔的一场大战之后，竭力可汗重伤，整个突厥的指挥权落入了突利和契必合力等部落首领的手中。哀兵之下，这群原本貌合神离的突厥部落们竟然比以往还要齐心了，
徒弟等人就派出了以弃壁合力为首的几万人的大军，全力赶来支援。在三倍的悬殊兵力下，柴绍的大军大败，大将军柴绍被俘虏，被囚于朔方城内。而后就在薛万军大军即将溃散之时，已经拿到了800里军令的李靖大军及时的赶到，守住阵脚，反击突厥，杀败了弃壁合力部，切断了朔方城与突厥的联系，大军围城。我跟你们说一个事儿啊，你们千万不要往外传，